哎，小张，哎，最近你表现不错，新公司开会决定给予你奖励。奖励就算了吧，你帮我找个女徒弟让我带带。你看人家别的厂都有女徒弟，你给我找个女徒弟来，我保证你这个每天的产能要翻1倍。那行，等一下我叫人事部的给你安排一个女徒弟过来。好，谢谢老板。1天以后，老板真找了一个。